反复咳嗽半个月老不好，吃了很多止咳药呢也不管用。中医教你煮1碗水，几乎不用花什么钱，家里厨房差不多都有。据《伤寒论》中记载，寒饮服肺，肺里有寒就可能出现感冒、咳嗽等症状。而中医上讲，寒者温之。如果您经常有鼻塞、流涕、喉咙痒、咳嗽反复发作等症状，就需要用温药来调理。我们可以取1个雪梨加半个白萝卜，直接切块煮水，然后往里面放3到5片的生姜、1根葱白、3颗红枣，一起煮大概20分钟，可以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，适合风寒犯肺导致了反复咳嗽、喉咙不舒服等问题。你记住了吗？